我发现很多家养的猫都有这么一个问题，就是它们的爪子都特别的欠，特别爱扒拉桌上的东西然后推下去，有的猫更是所到之处片甲不留，简直就是个桌面清理大师。我家蝙蝠侠就是手欠猫的代表，家里的杯子全被它打碎完了，前段时间更是直接推翻一桶油，滚得全身都是。我研究了很久，总结出猫咪手欠的三大原因。首先，猫咪手欠可能是在练习捕猎，猫咪的捕猎意识是一种天性，它们更是把练习捕猎渗透到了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像野外生存的猫咪，小时候父母就会用飞虫、石块、树枝这些随时随地采用游戏的方式教他们捕猎技能。而在家养的猫咪眼里，桌上那些杯子就是练习的不二之选，像有的猫咪逮到老鼠也不吃，就在手里扒拉，其实也是为了练习捕猎。第二就是好奇心，有一句话叫做好奇害死猫，猫咪的好奇心已经到了丧心病狂的地步，闲得无聊它就好奇桌上那些零零散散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，忍不住的想去探索，通过爪子触碰来感知和认知物体，碰一下哎会动，再碰一下哎没什么危险，然后吧唧一声掉在地上，它会觉得哎呦真好玩，好像发现了新世界，然后扒拉东西就变成了他每天最爱做的事。第三就是猫咪的小心机，要知道猫咪有800个心眼子，如果你一整天没有理它，而且它蹭你你也没有反应，那它就会通过制造一些声音来吸引你的注意力，扒拉桌上的东西就是一个绝佳选择。当扒拉到桌子边缘的时候，你肯定会坐不住，要么拿手指它，要么一声，但就算你上来给他一巴掌，他都会觉得成功吸引到了你的注意力，然后继续扒拉。等东西掉在地上了，你立马去捡起来放回原位，他还会觉得这个游戏非常有意思，然后找准机会再推下去等着你捡起来。最后就是你越捡他就推得越兴奋。总结一下，猫咪的手欠行为就是故意的。对于如何治猫咪手欠，我至少有8大解决方案，但我不想告诉你，倒不是我吝啬，主要是没有一个有用的。所以面对猫咪的这种整天勾引，我们铲屎官们还是得做到配合表演，毕竟没猫的可怜人看我们那是羡慕难掩。最后问个问题，你的猫为什么钟爱闻你的脚？下期解答。我是 PD 新爹，有问题评论区艾特我 ，respect。